先讲九二共识啊，柯文哲对不对？这就政客嘛。啊，这个引历史影带放出来，柯文哲2013年的时候怎么讲？九二共识就是下跪投降，有没有定义清清楚楚嘛？现在问说九二共识是什么，我不知道，对，就不知道了，对不对？因为他立场变了嘛，对不对？怎么你2013年的时候讲的那么明白，这么霸气，现在不知道了呢？对不对？啊，这就是前前后后变嘛。那也没关系，柯文哲自己要变，随便他。讲回蓝白河，讲到蓝白河，不好意思，先岔题一下。讲到蓝白河，我一定要趁今天这个机会笑两个人。第一个人叫林涛，因为上礼拜15号蓝白河谈完，哇，我下午上节目碰到林涛，林涛神采之飞扬啊，只哇、哦，蓝白早就说过历史蓝白终将和，一定和，就跟你们讲了吧。啊，结果现在哦，那我要加码报了。林涛那天来我们节目，他离开我们那个门之前，他还回头跟我说：“乃瑜，你放心，会和。哦”多西都有信心，你看现在柯主席说病斗就病斗，把你国民党耍着玩。啊，你看林涛当天还说陈志涵流泪，那个叫喜极而泣、啊、现在可能就没办法笑那么潇洒。第二个人就要笑我们袁之兄了，袁之兄，因为所以我们这个柯主席讲了嘛，以民众党总统候选人身份拼战到底。叶元之，你怎么可以把民众党总统候选人挂在你的看板上？对啊，怎么可以嘞？怎么这个样子？哎、欸，这个有没有党纪问题啊？拼战到底，这是登记的那一刻。哦哦，这样。不是到那这看板什么时候拿下来？这看板什么时候拿下来？这样这党纪处分呢、啊？还没。啊，这看板赶快调调车，赶快预约好。这个位置很贵哦，六位数哦。六位数没有六位数这么贵哦。那要换一面，这个帆布重新输出不少钱。输出也不少钱。啊，这比较账要算在那个民众党身上吧？应该是签字一下又不合了。在批或是结？我觉得民众党要买单，真的、啊、是不是？是你挂太早，我们是善意第三人。你跟他说收据，直接寄他们。蓝白和叶元之成为最大苦主吗？你看他的看板都挂好了，他的广告费整个赚烂了，每一个节目都在讨论这个广告费赚到不行、欸。没有，一开始是他自己带到节目去自己宣传的，对对对。好，所以笑吧，就有笑在，笑完了，笑完了。这我不行，我们有时候一样在选立委啊，不能甚至现金的啊。讲完蓝白河，讲回来蓝白河这个事情啊，基本上你看出来最核心的争点是这个所谓的统计到底差几趴、嗯、我们不要进入细节，重点就是说一份文件大家都签好字，签完以后有人要变卦、嗯、对不对？那这就违反契约嘛，你不管对不对？就一般一定这样嘛，你说对这个文件有什么不同理解，你该签的时候就要签好了嘛、嗯、你这个买房签下去以后说啊，我看这个字不是这样解读，不好啊，人家签了就是签了嘛、嗯、对不对？那、啊、当然这个是政治效力，没有法律效力、嗯、那重点是说，所以重点来了，就是说蓝白签了这个6点共识以后现在要翻脸、嗯、那翻脸大家看到说民众党里面非常多不同的这些说法现在出来，我觉得坦白说基本上都反映出一个问题，就是说民众党被柯文哲甩锅嘛，大家跟不上，所以现在赶快跟上啊。这个有人说啊，陈志涵说其实柯文哲本来就要退了，其实他很想退了啊，这个其实柯文哲进去就想退了哦、啊、那之后再变，对不对？那如果真的要退你还是可以让啊，干嘛不让？这有点奇怪。那或是黄珊珊说没有，是我说不行的，基本上都反映出来一个嘛，因为从各种所有人的说法，包含柯文哲上这个媒体专访就说你其他民众党人知道你当天要那个变成接受全民调吗？没有，不知道，我决定的、嗯、对不对？所以民众党整个人一整个党被柯文哲一个人甩锅嘛，讲严重点就柯文哲进去这密室以后就背叛民众党了，原本大家讲的怎么十几套剧本，怎么样兵推沙盘推演、嗯、熬夜我们要怎么样跟国民党谈判，柯文哲进去就好就签了、嗯、对不对？所以就他一个人变卦了嘛。那民众党现在大家要想办法要各种啊各种凹回来，没有啊，其实他本来想让啊，没有，是我们很强啊，没有，是因为柯粉大家太强了，因为你们都不放弃，阿北就不会放弃，好，所以各种说法都出来，就是要想办法赶快把柯主席这个场凹回来。那问题是说，我觉得这里面其实坦白说柯文哲也是受伤的，为什么呢？主要是这过程一点都不帅，实在不帅，因为柯粉最起开始就看到阿北英明神武哦，阿北好这样，就是一个人对左打蓝右打绿哈、哦，这个一个人非常厉害。但阿北这样进去一下，又说没有啊，我这个人就太好说话。嗯、人家现在不是柯P是哭P啊，对，哭P，对，就是柯文哲自己也说被框了，一下说好像怪怪的啊之类，然后就一点都不帅，这样就没有英明神武，所以就说。柯文哲现在面临一个人设有点破功嘛，因为你过去都讲说哦，这个智商157，阿北好大一盘棋，哦，阿北高瞻远瞩。那现在人家统计学就出来说，当然统计不等于政治，这大家可以讨论。
那问题说人家统计学大家教授出来讲说没有啦，这个统计误差本来就是正负三，就这个意思。那这样阿北就不英明神武嘛，所以第一点破功。再第二点是说啊，就是刚刚讲到娘子军的问题，就是说怎么大家选举选得好好的，也没有人被抓去关，也没有人被打，怎么大家哭成一团了？对不对？还跟每个人柯文哲哽咽，柯这个陈佩琪也哽咽，柯妈妈也哽咽，柯美兰更夸张，怎么人家都穿皮鞋，我哥哥穿黑布鞋，好像很大的压力，有什么变蓝色窗帘了？怎么看到一个黑鞋就开始渲然欲泣？这到底演到哪去了？怎么一群人开始如上考比起来？所以说本来好像大家已经准备好要帮柯主席众志成城，我们就是要全民调，绝对不跟政党制度妥协，就进去柯文哲以后整个器械投降，然后到现在所有人出来哭说没有没有，所以我们还是要一起，那就变成说到底现在演哪出，大家跟不上。